下载 iTalk BBTV App， 观看更多精彩视频。特朗普政府又对留学生使阴招了，而这次更是把广大学子的美国梦直接扼杀在摇篮之中。临近大选，现如今的特朗普政府在不停地搞事情刷存在感，继封杀 TikTok、 关停 WeChat 相继失败后，最近又开始对广大的在美留学生动心眼了。其实这届美国政府似乎始终都没有让留学党消停过一天，从最初的限制 F1 学生签证，大力改革 H1B 工作签证规则，到后来直接取消某些专业留学生的入境资格，每次行动都让大家提心吊胆，夜不能寐。而这次特朗普更是想间接剥夺留学生毕业后在美的工作资格，这一波操作又让留学党们坐不住了。9月24号，美国国务安全部宣布了一个新的规定，要把国际学生和访问学者的居留时间缩短为2至4年。9月25号，新规进入30天公示流程，所有人都可以在 Federal Register 网站上留言，国土安全部会收集评论，决定是否通过新规以及最终版本。留学生和访问学者并非美国永久居民，居留时间被设置限制，乍听也算合理，但实际上并非如此，这是为什么呢？这就跟上文小编提到的毕业之后的工作机会有关了。我们直接来举例说明，现如今美国政府采用的政策是，当留学生小徐在美国大使馆拿到有效签证为一年的 F1 签证后，赴美学习一年以后，即使小徐的签证已经失效，但只要他留在美国境内并保持学生身份，持有有效的证明留学生身份的 I-20 文件，则依然属于合法居留。那么毕业后他申请 OPT， 也就是相当于留学生的实习签证，他就可以直接在美国合法工作了，不用考虑任何身份问题。那么美国政府引入居留时间这个概念之后，这个问题就变成了这样的情形。同样是留学生的小张读了一个2年制的硕士项目，很不幸他的专业又相对敏感，所以只获得了2年的合法居留时间。这里要提一嘴，这个2至4年的合法居留时间是根据很多因素由美国移民局单方面决定的，介入专业敏感，涉及所谓的国家安全，那可能只能拿到2年的合法居留时间。那由于小张的学位都要攻读2年，这也就意味着他毕业的同时合法居留的身份也就失效了。那此刻就算小张历经千辛万苦找到了工作，并且申请到了 OPT， 他也无法留在这里合法工作，还要去申请 Extension of Stay， 也就是延期停留。那么据悉，申请延期停留的时间目前需要等待半年以上。试问有哪个公司愿意给小张保留长达半年甚至会更久的职位呢？所以正如小编所说，这套合法居留时间的政策将会直接扼杀掉留学生在美毕业后的工作资格。特别是如果这一政策最后被采取，成千上万的留学生都会开始申请延期停留，那么以移民局的工作效率与以往处理案件的风格，就像现如今申请职业移民绿卡排期等个3-5年或许都不成问题。这还不算上移民局届时会不会以敏感专业、威胁国家安全等借口直接拒绝延期申请呢？那么此刻的留学生现在应该怎么办呢？难道就要坐以待毙吗？其实不然，此事还有很大的转机。正如上文所讲，现如今这个新规正在处于公示阶段，所有人都可以在网上发起留言来提出抗议，而届时美国政府也会根据公示期所收到的留言来决定是否通过这一规定。目前已经有很多在美留学生开始行动，在公示中留言表示抗议。截止小编发稿时，网站上已经有将近13000条留言，而距离公示截止期10月26号还有很长一段时间，所以大家还有足够的时间去发动身边的朋友们来为在美留学生的未来争取更多的空间和权利。这几年美国政府给移民特别是华裔出了不少的难题，但是最终很多都被我们团结的力量迎刃而解。就拿前几周闹得沸沸扬扬的微信禁令来讲，最终靠着华人社区近100万的捐款，帮助华人组织状告美国政府，最终取得胜利，禁令被顺利撤销。留学生是未来美国华人群体的重要源头，将来在美的华人越多，我们的声音越会有响应。所以
此刻，无论大家处于一个什么样的阶段，都应该参与投票，加入抗议的队伍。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请关注、点赞并分享，下载 APP 解锁更多功能。我们下期再见哦！